爱有亲像迄个珠宝商，迄种的眼光啊，来欣赏咱家己的价值啦。唔是讲哦，人生的价值唔是去叫别人吼来甲咱评价，到底咱有偌侪的价值，就亲像迄粒石头嘛，来去互人评价呢？真无价值的是两块嘛，你看最价值的是十万嘛。其实呢，人生的价值是伫咱家己。你要安怎样去把你的生命啊，创造出你的价值来？实在是呢，要把这个石头呢，变成了一个无价值的物件。我就去想到讲吼，功德会都开始无偌久啊。泰国一位净王啊，普净法师，他呢来台湾啊，因为伊来东京时，迄当阵呢，讲哦，这是泰国的净王哦，咱大家人出家人赶紧都爱来去甲食啊，因为呢。我嘛是被邀请到去家食吧，啊，到这到位啊，人伊是安丹伫个东京市啊，啊，我到甲伊见面了后呢，啊，我到赶紧到要坐伊车转来咯，伊看到我到紧甲我约着讲吼，等下哦，等下恁要去倒位，我讲我到要转来，恁到底倒？我讲阮到哦，阮到伫农场啦，不知啊。给我对，赶紧开车门。伊讲哦，恁即马无紧开车门，后壁对一堆来。哦，开始咯，开车门开咧，就逃走哦，脱队哦，啊，就对我的车就转来啊。转来迄当阵哦，咱还阁真艰苦呢吼。但是呢，伫咱的外面啊，大电迄四枝条啊，伫正边这边啊，都有一粒石头。这粒石头呢，是有一位技师送我的吼，伊就是安尼，解破开了后啦，啊，就细细角角吼，啊，真水，这叫做花莲的这个抓纹石吼，啊，伊甲我讲，唔是哦，这是软玉哦，玉啊，啊，因为这大地啊，咱的所在也真干露啊，要去藏喺度，在那个大呢，咱的门口里啦吼，那来啦。伊嘛是送我一个吼，安尼很精致的哦，迄个物件，即卖还阁藏伫我内底哩吼。但是我送伊虾米呢？我都拢无物件，我讲我即个石头送你好无？哦，即个足水的吼，人安尼欢喜甲吼，当哭哭哦。伊讲我这转来我会当好吸佛啦，吸做一尊的玉佛吼，绿色的哦，绿得很漂亮哦。啊，但是呢，伫咱家呢，咱都唔知伊是不是有价值啦，无价值啦，个等咧外口也无人提起吼。那等到这位精王来的时吼，咱上伊竟然讲吼要提灯雕刻佛像，你看，这就是价值观嘛。所以自迄回了后，我都感觉到啊，什么物件拢是价值的啦，石头嘛是拢价值的吼。总讲一句呢。咱要安怎解用雕做佛像，都让大家人拜。无听到呢，我甲提来吼，来贴桌啊卡啦，贴椅啊卡吼，嘛无听到咧。总讲一句，世间价值观啊，到底是啥物？看咱的心，咱的根底呐，甲这个意识啦，咱呢，那去乱中呢，无听到，咱看到无价值的物件，你乱乱不下。有的呢，就是真价值的物件无听到呢，在咱家己的内心，迄个佛性最价值，咱呢来甲糟蹋去吼，那嘛无听到，所以价值啊，应该爱向家己来做评估。所以呢，请大家人啊，在咱的生命的价值观可以扩大，可以呢深度吼，所以咱爱时时。多有